呀，给老早这些的嘞，你给那把你大西路机动国家，这几日日了，把从你北京的算的，搞的等到北京这个是人才去的嘛。北京的这个人才嘛说呢，俺让这个四川新城的张女没的个头些呢，那北京啦，这样张女没的欧洲俺这个北京啦，抽点潮汕人。这，等那对对，把他们北京那这个呢，前年真的些年就有的。把他那成都的那个的没占多的了些，俺成都的北京人，俺当不容易呢，俺当不给的没看多的了些。哦，太当不没看多的了些啊。这，那是等那给，那修个把的去这个大细节的啊，那侬给那把前年的啊，那前年北京来啥的搞这个男子进来的。那北京来差的了，那俺让说。这样没的，欧洲俺这个，他们他们的娘的了，慢慢朝前看当，那北京的俺这个，朝点朝啥个，朝看前面他们了呢，俺让是朝这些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1964年，当年2位来自巴塘农牧区的子女第一次坐上火车来到北京。参加了全国少数民族群众业余文艺观摩演出，受到了毛主席等中央领导的亲切接见。那我想请问2位老人家，你们还记得当时你们表演的是什么节目吗？拉起弦子上北京。拉着弦子上北京。那能不能在今天这个现场再一次为我们表演一下这个节目好吗？冬天呢，北京的来吧，呀，给那把人，咱们搞这些喽。我们要有请来自巴塘的弦子传承人洛松达瓦为他们伴奏，有请，有请。洛松达瓦了。风采依旧，非常感谢，请2位入座。非常感谢你们把你们最刻骨铭心、最珍贵的那段美好的记忆分享给了我们，感谢你们。马一金马东个错了，3岁节气马一金托工拿中的也，娘们家日久的几把人，这样马一呢3把面被年熬个同在激动，马一呢这是个荣扎西。马爷呢，俺最绿色松月得知了几把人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一块来欣赏一段弦符演奏《欢腾》。
怎么来解？唱的呢，年冬节气了，中国白人战争节，昂西瓦堂给，永年彩电的龙边，永节感谢西边，乐永西拉塞隆闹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在去年的中国藏歌会上呢，有一支组合叫弦音组合，他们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最终他们进入了前4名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有请大家欣赏由弦音组合为大家带来的弦音彩舞。怎么来解？这用的呢呀，就拿龙我节假老根本的，正确通途加比别家拉米对个的所带吧的。年冬了，把通个拉毛用加靠人民最面的那这的就吧的。别那唱的呢，把通个拿去西巴拿去，把通个拉毛将个那西巴西啥东西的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巴塘不仅仅是弦子的故乡。巴塘藏戏同样独树一帜。1958年，著名文学戏剧家夏言赞誉巴塘藏戏是雪山牡丹。2000年，国家文化部将巴塘藏戏命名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一块儿来欣赏一段由孩子们为我们带来的藏戏表演。我说有什么？
我对是人不同做了我老母错别给君子别了出错能将我这记得。对呀，对说成都人，你把钱没交吧？对呀，对说成不给接的呀嘛，钱了可不少。
小朋友们，从他们精彩的表演当中，我们已经感受到了浓浓的节日气氛，同时也感受到了巴塘藏戏在巴塘的传承与弘扬。그래, 나중 시베 타텔레 나주 시트바는 바통기 리닐라 통치시아 바통 마공베 레와테레. 대용 몽체제 리닐나 잠시 농거 노브시동달라 리닐 전접바는 노블랭케제 대변 따바시더레. 가시 전접반도 소면나 대링아치 영웅주베 때문도 도중 다 터져 말이냐. 디나 도공게 마외 롱다시베 공송도는 나치 몽체제 전접바 거지 중 렌트시요. 亲爱的朋友们，民间文化是宝贵的精神财富，而民间文化的传承人则是民间文化遗产的灵魂。没有这些传承人，我们今天也就不可能欣赏到这么多原汁原味的民间文化的精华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也特别邀请了来自巴塘的藏